楚怀明，你骗子！去死吧你！ 刘大人，来人啊！这是什么味儿？快去看看！ 走水了！快去叫人！快呀！我在这儿呢，救火！快！子涵，妹妹受伤了，您怎么会？今天算你命大。好好的牢房，为何会起火？府兵们说，着火之前，那个楚大人来过。楚怀明啊，他人呢？父亲，您看，父亲，楚怀明，这火是你放的吗？不是，侯爷，不是我，儿子亲眼所见，楚怀明放火之后想要逃走。是他，他想杀了我，杨震跟曲雕都被他。侯爷，他的枪头对准的是您呐，侯爷。 侯爷，中州传来急报，雨势太大，堤坝多处被毁，河水倒灌，淹了下游数万亩良田。那中州的百姓如何？沿岸百姓提前得到了警示，已经撤离了很多，但还是死伤数千。还有一事，中军都督傅志松将军亲自带军防范灾涝，堤坝被冲垮时，傅将军也被卷入巨浪之中。 尸首已在下游找到。
怀民押到大理寺。去，侯爷，大海，你不得好死啊！你不得好死！你们认错，真是穆老先生，胡子老长的。哎，姑娘，你说真奇怪啊，咱们这走了好几日了，鞋都要磨破了，这落地秀才都不肯来，怎么穆先生倒是肯啊？是啊，像穆先生这样的大儒，怎么会愿意来呢？走。这边是主厅，寒舍简陋，穆老先生见笑了。这个宅子有静气，是个读书的好地方啊。我们选了一间向阳又幽静的房间给你授课用。今日您先过过目，又有什么需要添置的，尽管吩咐。哎呦！你们家的果子，成日里排着长队，哎，总也买不着啊。怎能叫您破费了？若你爱吃，以后每日出果都给您送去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穆先生，花指虽久仰您高明，也自知家属简陋，不敢登门言请。请问您是从何处知道我家在严氏啊？今日沈家大郎啊，急匆匆的登门。沈琦，哎，你们这一共有几个学生？都读过什么书呢？本家连同旁支一共是7位学生，4个男孩，3个女孩。还有女学生啊，学堂里，恕不胜任，恕不胜任。哎，穆先生，君子一言九鼎，怎么能出尔反尔呢？这男女同读，那成何体统啊！那这果子，这边请。哎。头，穆老先生已经带着大包小包进花巷了。好，这样一来他就不用奔波劳累了。不是头，穆老先生平时也不出门不奔波，我就没看明白您这步棋到底是个什么精妙计谋。什么棋啊？我就是替人发张告示而已。送信给那样的名儒大家，总得认真封一下吧？哦。侄儿，那穆先生是沈郎君请来的，虽说没能留下沈郎君，但咱们到底该感念沈郎君的好意呀。太可惜了，那样好的一个人。哪有四叔好？我说真的，你好歹去谢一谢人家。四婶，我越是感激他呢，我越不能再见他。听说啊，过几天先生就能授课了，到时候朵儿也能认字了。朵儿，你开心吗？我也认得字儿，但我没上过学，也没见过先生。从前怎么就没有这样子的好事呢？先前府里的兄弟们成群结队去上学的时候，我可羡慕了。我记得灵儿还为这事儿哭过呢。我们灵丫头念书啊，全靠自己。什么诗啊、画啊，都比外面那些哥儿们做得好。哎，要是当年能够上学堂的话，哎娘，少说2句吧。我才不要去呢！要是上学堂有什么好的话，灵哥儿为什么还逃学呢？就你机灵。哎，你们知不知道那先生长什么样啊？我听说呀，是个老头，胡子老长的。叫我去我都不去。瞧瞧你那个样子，我可听说呀，这聘完了文先生，还要聘个武先生呢。叫谁？先说好，我可不去。傻丫头，你要去的，那万一以后又碰到像子皇君那样的恶人，那武先生好呀，武先生我要第一个去。灵儿是想着呀，那武先生定然是高的、俊的。我行。哎呀，好了好了，不要闹了，赶紧干活吧，要不然端午节没有花带。赶紧回去。看我的拉花。哥哥。
这几天玩得开心吗？花姐姐太忙了，都不陪芍药玩。她都忙什么呢？啊，她在找5个先生。什么是5个先生？朵儿跟我说，5个先生就是会打架的先生。我问他6个先生是什么，他就答不上来了。那她找到没有？啊，哥哥，你身手好，你来当5个先生，我不就天天能看到你了吗？童言无忌，你不要放在心上。你怎么在这儿？穆先生不是在讲课吗？我。为天监下民，点决议，将连有勇有不勇。进去吧。点决议，将连有勇有不勇。你看，给你。民中绝命。看我。啊，你看我这个，厉害吧？呜呼！啊，看我这个。我来。嗯？谁在说话呀？先生，是外头的鸟儿在叫。你大点声！先生，外头的鸟儿在叫。鸟叫啊！看来得找一位年轻点的先生了。读书本就是枯燥的事情，谁不是这么过来的？那可没有啊！我小时候都是祖父教我念书，我才不觉得枯燥。好了，但这以后麻烦事还多了去了。明天就是端午了，你要不要一起来过节陪芍药啊？我没空也没关系，我们陪他也是一样。多谢。你儿子？是啊，我家那小子打小就习得好拳脚功夫，更何况这知根知底儿啊。依我看，芷姑娘，您就不要另寻他人了，就让季宗当这个武先生再合适不过了。他既是护院，监制恐怕不得空闲，你容我再想想。还有一件事儿想报知姑娘。你说。如今呢，您在各大酒楼寄卖，日进斗金，这快过节了，又这家里上下揭不开锅了。那兄弟几个日夜巡护，多有怨言。这月钱稍微少了点儿，他们啊都是卖体力的粗汉，这万一要撂挑子，干脆不干了。会怎样？会怎样？这府里可都是女人和孩子，要是伤了谁，那都不好啊。你要涨多少？这回先涨1分。这回天气凉了，自然辛苦些。这夜里还要守着门户，万一进了贼，小心这火烛，万一走了水，也不好了。李护院真是未雨绸缪啊！这都是咱们当差应该做的。哎，到时候啊，这棉衣钱、炭火钱，少不了要向芷姑娘伸手了。行吧，我答应你，你先出去。多谢芷姑娘。哎呦，千万小心啊，姐姐。哎，妥了吗？成了吗？哎，这个死丫头，恐怕要另寻别人了，一点情面也不给，难怪他爹不喜欢她。给，
除了咱们，他还能有什么更好的选择？姑娘，那李贵来做什么？他想给他家儿子谋武先生的位置。姑娘应允了吗？哦，我上次让你去打听的事情有眉目了吗？我私下问过了，咱们每个月发下去的月钱，李贵手下护院只能拿到30%，被那李家父子剥了好几层皮去，他们都颇有怨言。不过这行有行规，他们也不好破坏规矩。我还听说李贵最近越来越放肆了，专欺负好心儿的，四夫人、福东他们都吃过他好几个暗亏。这人之前虽说做事有了些，可人还算老实，没想到这短短10日，便如此无赖形状。可是从前府里也不像如今这样尽是女眷啊。姑娘，我有句话不知当不当问。既然护院们收李贵辖制，那姑娘为何不把他们父子俩撵出去啊？你也说了行有行规，那10几条汉子跟着李贵会口饭吃，若是把李贵赶走了，那他们留不了。他们若是留下了，咱们这满屋子女眷，谁能抵得住他们？那他们要是被赶走，断了生计，只怕他们会反抗，那更加抵挡不住。当初他们带着人、带着家伙上门来，就是打的这个主意。我当日若是不答应，怕是当场就要吃亏。那怎么办啊，姑娘？这武先生得赶紧定了，要人品好、身手佳，镇得住这些汉子。先以武先生的名义聘进来，再趁一个好时机，把李家父子抽粮还主。对对对，我去看老夫人。姑娘，这饭。祖母，这丫头来的正好。我呀，目力不济，近日看信越发吃力，帮祖母念念。好。书起，烧情起居何如？睽违良久，全念因书。日苦所恶之扰，常忆幽篁田舍。竹榻闲眠，漫抛书卷。情伤自对，焚香烛明。胸中无声冰炭，眼底肯逐风尘。旧约历历，依稀如昨。岁月不居，空阶两地。言不尽思，再起珍重。祖母，这信是你的故友写给你的吗？这么多信，都是一个人写的。我们通信40年了，这是一小部分，要都拿来了，那一柜子都装不下。那如今家里安定下来了，何不请这位太母来家里坐坐？他家住得很远吗？再读2封，听着呀，心里敞亮，头也就没那么疼了。昨得亲书，深以为慰。小隐数尊，不胜一醉。凡罪各有所宜，轻罗小善，并作水窗。仰见飞云过天，人间之乐，无过于此矣。最后呼忆今常咏阳城斋时云：瓮城雪水酿春寒，蜜点梅花带露餐。是时正逢暑月，无雪无梅。折夕言定约，至冬至日，同集雪水，以梅花温酿之。轻言较之敲雪煎茶，想来风味不输。钟叔，小雄黄呢？哦。带我的好看，带我的。别闹了，孩子们过来，都过来，快过来来！别乱跑了，一会儿还要带茉莉花呢。啊，来，别乱跑，来，百毒不侵。百毒不侵，来，百毒不侵，来。来，我们去。您看这花，这是谁做的呀？这是我做的，我没拿捏好大小，做的有点大了。我看这些花里啊，就这把顶气派，也就您老人家能压得住。来，好看，好看。
祖母，我儿也想给你带花。瞧瞧，都拿我寻开心，是不是？真好看，好看，看，好看。老夫人、夫人们，哎，福东，你这是又做了什么好吃的？这是端午吃的百草头，拿杏、梅、李、紫苏、生姜切丝后，用香药和了，入盐晒干做的。我还拿蜜浸了酿梅，一会儿给老夫人开胃。福东是越来越有能耐了。孩子手真巧，一会儿有劳你啊，多做一点儿，给静儿和贤儿送去点儿，他们都喜欢吃。好。芷姑娘吃早饭了吗？姑娘一大早就忙起来了，一口气都没歇过呢。今天要给各处去送百草头，还要搭棚施粥，这会儿又出去看棚子了。大姑娘真是受累了。老夫人，这主意是儿媳妇想的。我想着咱们花家也算是熬出头了，过了最艰难的那段日子。今天又过节，应该做一些济贫的好事儿，也能给老太爷们积德。慧兰想得好，那既是好事儿，别让芷姑娘一个人扛着，你们都去搭把手。把孩子们都带上，让他们从小就要看一看。是。算起来，咱们兄弟两人有10年没见了吧？皇兄宵衣干食，日理万机，臣弟自是不敢轻易打扰。你何必和为兄说这种话呢？来的比外人还生分些。回皇兄，这外人要是逾矩的话，就是失礼。可臣弟我与皇兄做了大半辈子的兄弟了，我若再不懂规矩的话，那便是有罪了。灵王世子到。陛下甚安。好了，快坐吧。妍希，菜都凉了。哎，离我那么远干什么？过来，坐到伯父身边来。起。父王恕罪。今日过节，说什么罪不罪的？你是诚心在朕面前讨嫌呀？仙儿，今天是阖家团圆的节日，你就坐这儿吧，留下来陪陪我和你母亲。你个臭小子，整日见不到人，今日了，还不赶快尽点孝道，奉奉酒？方才我一路骑马过来，一身的尘土，没来得及更衣，就不惹黄伯父烦心了。坐这就好。世子倒是会寻出安身啊。独个找了个宽敞地方。兄长若是喜欢，可以一起下来，与我做个伴。不了，我怕沾到灰。兄长可真是越来越喜欢开玩笑了。妍希，你今日来的这般迟，要挨罚啊！罚你给伯父倒酒。妍希。这几样菜都是你自幼就爱吃的，等下多吃些。谢陛下。坐。皇兄倒是小气了，你瞧瞧，这几位皇子个个才高气轻，终日都能侍奉在您的身边。臣弟我，可就这么一个儿子，现在。倒不能留在身边奉酒了。朕这几个皇子加在一起，也比不过燕西一个。若说朕有什么羡慕你的地方，那就是你生了个好儿子。朕记得太上皇好像也如此说过吧？陛下，希儿能有今日，全赖陛下耳提面训，恭亲教养。也不尽然。
朕记得周王妃秀外慧中，珠怀宝玉，想必燕西自幼就鄙夷颇多，对吧，燕西？回皇伯父，侄儿当时年幼，记不清了。把热汤上来。这真是好人啊！好人呀！粥还贵着。是啊。谢谢啊，谢谢。是的，上我楼下。这粥煮的可真香啊！我老远就闻见了。姑娘，夫人让我来给你送五彩神了。啊，花灵，来。好喝。你够吗？芍药，过来。手给我。怎么拿绳子给我拴上了？这你都不知道？端午祭彩神可以驱邪的。再多给我一个吧。好，给姑娘。希儿呢？希儿怎么不回家？不用管他，待在这皇宫里，他挺自在的。最好没有灵王府这个家，他才开心。长青，你去备些酒菜，我要跟燕西喝一杯。是。燕西啊，刚才的事儿呢，你不要往心里去啊。我同你父亲自幼就是这样，嘴上不相饶的。侄儿明白。今日呢，伯父就是心里憋闷。为了这端午家宴，我早几日就请了太后，可太后跟我说，近来身体不适，竟然连一面都不肯露。太医可有诊断？哪里是真的不是？那是因为花家的事还在记恨我。听说花家的女眷已经尽数搬回城里住了，此事在京里传得沸沸扬扬。我也有所耳闻。这大半年，他们是在城外的一处庄子中栖身，居然也能平安度日。皇伯父，那所庄子是皇家赏赐，所以没有伐没。伯父没有责怪你的意思。那庄子呢，是太后赏赐给花家老夫人的，他们两个从年少时就相好。我革了花家人的职，发配北地，谁敢说个不字？不成想太后的耳目竟然这般灵通，出手亦这般快，花家才有了喘息之机。燕西，你知不知道，太后的凤翔宫中常常有密信送出，从去年冬天到今日已有7封之多。进宫之事，臣不敢查探。无妨，朕要你查，你便可放手去查。无论是凤翔宫还是朕的这承禄宫，你都查的。臣遵命。燕西，好好为我查一查，看看太后与花家到底是何种勾连。是。我拿太后当母亲，可我这个做儿子的，又被太后放在哪儿了呢？燕西，别的事都先放一放，先查这件。我要知道太后传信想做什么。除了你，我还能托付谁呢？偌大一座皇城，真的有你信任的人吗？哦，这事儿太难办了。你说，从女人嘴里问点话，那不比从河里捞金子还难？之前您让查的那小书童那事儿也是，到现在没音信。那现在又要查那位娘娘，难办也得办，都叫别人去查，还不知道是个什么结果。哎，头，你看那不是芷姑娘吗？
车上可备有便服。备了，备了。这么晚了，终于得空了。沈傲等了你一日，实在是困了，我就先让他回去了。怪我，不能带着他。像沈傲这样无忧无虑、不病奔忙的人，又有几个呢？你吃东西了没有？放心，从家里做的一样，很干净的。谢了，我送你回去吧。哦，不用，再过半个时辰，这些粥也就吃完了。钟叔会来接我的，你赶紧回去休息吧。那个，等一下，过节应个景，辟邪保平安。我帮你带。快回去吧。啊，哥哥，你身手好，你来当5个先生，我不就天天能看到你了吗？年远事繁，这些年来，我东奔西走，换过不少书童，散落四海，真不知道司使说的是哪一个。你要找武先生的事情，有眉目了吗？这2条腿的武先生比文先生还难找。上次你给我的袖剑，我试了几次，总是瞄不准。等到时候找到了武先生，还要和他好好学学。你看我如何？哪有你这么不要脸的人，非要听人家夸你？之前还说，若有什么帮得上忙的，你尽管开口。看来花大家主压根就没当真了。那若是你有认识的武先生，能否替我推荐一二？我想应聘你家武先生。你别同我说笑，你要是手头紧，沈傲的食宿费可以先免掉。你为了不聘我，连300食宿钱都要折了。不是，我的意思是，你若是愿意来，你若是能来，怎样？那自然是很好的。我又不是什么金尊玉贵的人，来当你家武先生还能委屈了我？我总是觉得，你生来就不是忙于奔劳的人，感觉你心中所想之事，也并非保暖之事。那去你家应聘武先生还有什么条件？你索性一块说了吧。不必，你明日便能来。好。那从今日起，全听东家差遣。怎么，要变卦？我是不是太黑心了？哪有一天都不让人休息的？你还知道啊？从府上出事到现在，你又可曾休息过一日？那恐怕我们都是一马心如命了。注定一身劳碌。这户人家原来是个小作坊，这个地方是囤货用的。眼下虽然简陋了一些，不过以后会慢慢添置的。不耽误。我在军中那会儿，教场就是片荒地，草比人还高。这边是学堂，那里是内院。这儿虽然不大，也算是五脏俱全了，说不定住起来比城外还方便。是啊。我听说，你们家在城外的庄子是御赐的。是太后御赐的。太后？太后与你们家还有关系？应该只是早年相识吧。自我记事以来，没有听说过太后与我家有什么关系，更别说什么庇护了。哦。这家里不大，你随便看看，我去给你收拾间屋子出来，夜里你就凑合住下。不麻烦，白日里我来教孩子，晚上回去住也一样。
总要有个休息的地方，你就不要推辞了。家里也不大，你可以随意走走，认一认地方。我也同他们说过了，你本就要教他们武艺，你不必觉得不便。好。这是谁呀？姑娘说进来人手不够，这是我从外头调来的雇工，他先前是抬果子的，可那活实在不适合女孩做，我就让他来府里帮忙了。哦，哎，你叫什么名字啊？我姓张。我问你叫什么，又没问你姓什么。你是不是傻了？这乡下的女孩哪有名字？对哈，我遇到姑娘之前也没名字，我叫鲍夏。见过姑娘，这哪来的小母鸡啊？还咕咕咕的。人家新来的，你可别欺负人家。哪有？走嘛，我带你去我们房间。闲的，闲人，别理他，快走。迎春，我把学堂旁边又收拾了间屋子出来，但是这件事情我实在是不在行，你帮我去看看还有什么要添置的。好，咱们又有信先生了。是，近日厨房忙不过来，我从外头调了几个丫头来府里搭把手。不安排什么要紧的事儿，就负责浆洗缝补，都是些老实本分的姑娘。虽然手笨了些，但我回头教一教就好。姑娘你放心。姑娘，你这样看我做什么？咱们迎春管事啊，做起事来是越来越有模有样。那总归大半年了，我要再不着调，姑娘你该撵我走了。那话也不是这么讲，要是鲍夏、福东来做这份差，光说性子就不合适。这以后啊，你手下的人会越来越多，你也会越来越忙。我不怕你忙，姑娘，你只管运筹帷幄，我呢就做好你的女萧何，调兵遣将。哎呀，险些忘了，你快去准备些吃的，咱们给燕先生送过去。燕先生，这个公子好生俊俏，我英俊呀，真进来。此处应当就是花老夫人的住处了。开个玩笑，别介意嘛，兄弟。这位兄弟继任了武先生，想必身手不错，敢不敢比试比试？喂，刚来就跟我小爷摆谱，你想不想在花家待了？我在花家待得待不得，是你说了算的。我爹是护院总管，这一大家子从上到下都得仰仗我们爷俩。是吗？那真是失敬了。少啰嗦，敢不敢比试？李继宗，你做什么？放开他！大姑娘，我听说你新聘了个武先生，我就来跟兄弟切磋切磋呀。燕先生刚来任教，我找他还有事情，没有空跟你切磋。好吧，那就等下次机会吧。你没事吧？他伤着你没有？你放心，他在这个家待不久了。怎么了？没什么，只是头一回有人这么跟我说话。他就是个无赖，他不管说什么都别放在心上。我说你，从小到大，他们总是催着我，让我去做些难事、险事，还是头一回有人挡在我前面，问我受委屈了没。走吧，我带了点点心和浆水。我比你还是要好一些，至少祖父是疼爱我的。如今虽然花家败落了，但你和芍药只管把这里当作是自己的家。以后再是要有人欺负你们，不要不敢说，
只管同我说，我不会再让你们受委屈的。告诉你干嘛？让你去打他一顿，替我出气。这办法总会有的嘛，不能一来也能智取啊。若花家当真与太后有私，恐怕陛下不会再放过他们。哎，头儿怎么跟你说的？这事儿查出眉目来了，香油钱和信都是送到善化寺的。这个苏嬷嬷每半个月去上一次香，她就把信给取了。花家这次跟这事儿脱不了干系。头儿说了，想要查清楚这件事儿，他得离开一段时间，亲自潜入花家。我跟你说，头这一潜就不知道潜的什么时候了。以他的身手啊，放心吧。哎，咱们隔壁好像是大姑娘的住处，就隔着一道墙。今天早上我还看到她走过，年纪轻轻的，看不出来是那样厉害的人。大家手上的活都做得怎么样了？做完了，做完了就去休息吧。是。